照到前面，方向就会改变。光线接触表面之前，那条路叫入射线。入射线和发线之间形成一个角，那个角度叫做入射角。光线反弹一开始形成另一条线，反射线和发线之间形成反射角。入射角等于反射角，大小完全一样，这就是反射定律，光线不会乱走。光线穿过不同物质，方向开始改变。空气、水、玻璃这些都叫做介质，在这就是光能通过的物质密度不同的介质，光速也会改变。光从空气进到水里，速度变慢一些，会向发线方向弯曲，这叫做折射。光从水回到空气，速度变快一些，会远离发线方向，折射方向不同。入射角等于反射角，入射线和发线的角叫入射角，反射线和发线的角叫反射角。介质改变，光速方向就会改变，这叫反射，这叫折射，光线遵守规律。镜子让我们看见自己，因为光线反射，平滑表面反射整齐，影像才会清楚。习惯放进水杯里，看起来像弯曲，那是光线穿过介质。